我将神魂隐藏在陶罐之中，李长生那死果然没能发现。为什么炼气3层的修为化作了炼气1层？王会天，王会天！哎，拿出来吧，之前的路走不通。杀道，我所有剑意的起源，剑气也是以此为基础演化，主攻形意。可是，这条路已经走到了凡人能推演的尽头。魔望修魔，归途修鬼。王会天，你想怎么选？我似乎没有选择了，去告诉他，我这次或许扛不过去，他欠我不用还了。前路已断，新路难寻。有时候，我是真的很羡慕那些拥有灵根的修士，哪怕是最废物的杂灵根也好。或许，恶漂鬼窟能绝处逢生。启禀陛下，镇北王殿下于沧州与荒州交界处被刺杀身亡，还请陛下另立太子之位。既然镇北王身死，那便另立太子吧。诸卿自己商议好后禀报我即可。王会天这混蛋，竟然敢带着月瑶下山！月瑶才炼气几层，若是我的宝贝徒弟掉一根汗毛，我扒了他的皮，简直是气死老娘了！消消火，消消火，否则我怕你回了剑锋会背过气去。香香，你是不是有什么事情瞒着我？青师这是啥话？我们几百年的交情了，我能瞒着你啥？师叔真没事？真没事儿，真没事儿。别挠了，别挠了！我说，师伯送了你二徒弟一本炼气手册，结果他为了炼制陶罐，只是你的月瑶宝贝将天风挖塌了，而且事后两人还跑路了。你都不知道掌门师兄当时那个表情有多精彩。那可是我重金打造的非洲啊，就这么没了，我的心好痛。没关系，我有办法。上方非洲，停下，此处进行。师姐还愣着干啥？先上去控制对方主力。月瑶师妹，这就是你说的办法？哎呀，你师兄究竟是给了你什么底气啊？炼气后期就敢拦路劫道。师姐别怕，师兄给我留了一剑，可从青山斩北原。想我堂堂天女大人，竟然混成了劫匪，不行，拦都拦了。身为师姐，我要有师姐的担当。此树是我栽，此路是我。失职白花见过两位师叔，祝青叔福如东海，寿比青山，年年美貌长存，月月灵石结余，日日喜笑颜开。青师，你被劫到了，好像带头的就是你那宝贝徒弟呢。给我一边跪着去。好嘞，没问题，师叔。师妹啊，这次师姐是救不了你了，愿天女大人保佑你吧。样样需有福乐，生生好晕，皆可得。师傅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就知道跟王会天的孽徒出来落不着好。你看，这才几天，都混成个小乞丐了，我怎么跟你叔叔交代哟？对了，你师兄呢？哦，师兄呀，遛狗去了。师叔，当时在沧州，如此如此，这般这般。4个摘星，一堆化神元衣，如此阵容，即使入道也极其危险。更何况他只是一个凡人。快，调转船头，我要去帮他。青师，这么多天过了，会天恐怕早就……
若是那小子没了，我们去宰那几尊摘星给他报仇，我还就不信了。大秦敢与我万道山开战，说的是那狗屁冷少，整日守在边界耀武扬威的，老娘早就看不惯他了。老哥，你换个地方吧，这口棺材我看上了。好啊，好啊。你有没有吃的？这个化神修士也不知道吃了多少东西，才能让肚子胀成这个一样。不愧是人类禁地。怎么会突然变得这么饿？这种饥饿，仿佛是来自灵魂对食物的渴望，完全无法抵挡。难怪这里叫做恶殍鬼窟。这位道友，谨守心神，不要被欲望驱使。真没想到，在这禁地深处，竟然还能遇到活着的修士。我叫王会天，世间剑道第一。我叫王会天，世间剑道第一。奈何天妒不生灵根，终万般法不入仙门。今散神弃仙修魂，决意入鬼道。不知道友如何称呼啊？本座赵金烧，道门天师，刚巧善捉鬼。道友可想清楚了？想清楚了。既入果道需身化厉鬼，那我便将自己埋了，变成厉鬼。你可知我走到这一步，下了多大决心吗？真是负了我的红柳家人。也不知道他现在过得可好。我跟你说，那红柳长得可好看了，而且他铁定喜欢我。只可惜我一介凡夫，怎敢误了家人？道爷，我还是第一次见到赶着趟寻死的。一切人与事都维持着原有的轨迹转动，大陆上从来也不缺少正在发生的故事，例如一片竹叶。红柳姐，你来了。他还没有回来吗？还没呢。不过，我感受到了溅起喜悦与颤鸣。师兄，你到底怎么了？道友，别啃了，你要是真的饿得慌，可以去啃你自己的棺材。干！从这货来到这里，
老子7年没有安宁过了，吵死了！老道真是倒了8辈子血霉。疼死我了！我的脚！不能再这样了，得让他恢复意识，否则我迟早要被耗死。十方诸天尊，骑术如沙尘，化形十方界，普济度天人。感觉没啥用啊，换一个试试。阿弥陀佛，妈咪妈咪吽，神创造天地，大大般若波罗仙，得罗波罗。这也不行啊！唉。这是哪儿来的物件？天地分阴阳，女为阴，阴生阳。因为只有女人能生孩子，天地间第一个女子便是天女大人。有男人出生时头朝地摔坏了脑子，天女大人称其为下头男。特妈的，什么狗屁宝典，简直是离谱至极！神算子，你确定我要找的东西就在里面？老夫绝对不会算错。不过这恶殍鬼窟可是绝境，圣人来了也不敢进。陛下确定要以身犯险？哼，拿了我的东西，除非他能逃进虚无，否则藏哪里都没用。那祝陛下此行顺利。小老头我怕饿，就不进去掺和了。竟然有诡异在吞噬我的神识！哈哈哈，本地的神识庞大四海，给你10年也吸不完。叶剑仙，师尊，清风已散，徒儿的断念剑与血杀剑已然大成，唯独风起一剑，火候尚且不足，只是放心不下你，便提前赶来了。这滴精血是您从洛无极身上偷来的，徒儿为您带来。他打算用这滴血重塑王回天肉身。哟，叶白，你刚才往禁地里干了啥？你找死！嘿嘿，老头子，我得走了。祝你们玩得愉快。魔修，嘿嘿，你们大秦的皇被我送进恶殍鬼窟了哟，惊不惊喜，意不意外？北元魔修一人炼丹以血修法，为了成仙无所不用其极，他居然越过了星月关防线，还将女帝送入禁地。不行，我得去星月关看看了。叶白来了吗？修鬼与修仙不同，没有那么多境界划分，诡计量到，境界自然就上去了。妈的，这鬼地方！哟，有只猪醒过来了。你再说一遍，谁是猪？我在这里待了很多年，能清醒过来的游魂屈指可数。你资质很好。从出生到现在，还是第一次有人夸我资质好，还是个陌生人。阁下好眼光。小兄弟，来了不如住下，这里出不去的。能进来自然能出去，你出不去，不代表我出不去。唉，曾几何时，我也是这样意气风发的。我操，怎么会这么饿？这么快就放弃了？我这不怕你一个人无聊，来陪陪你吗？哼，村里有我压制诅咒，出了村，以你的修为，的确扛不了多久。若是这样，岂不是要被困在这里了？板凳鬼哥哥，给你吃地瓜。小丫头，你为什么叫我板凳鬼？哥哥一直坐在板凳上发呆呀，当然叫板凳鬼了，就像舔墙鬼爷爷一样。
他一直在舔墙壁。他为什么要舔墙壁？因为舔墙鬼爷爷老是去打扰叔叔磨刀，然后叔叔就在墙壁上倒了蜂蜜。这里的饥饿真的是诅咒吗？凡人以五谷为食，野兽以草肉为食，修士以灵气为食。饥饿是身体对维持自身运转的渴望，凡时不能缓解的饥饿只有一种可能：长生。这里的饥饿是灵魂对长生的渴望，这里有能让人长生的宝物。原来如此，原来如此！闭嘴，否则让你和那老头一样去舔墙壁。切，舔墙壁！我现在已经破解了饿殍鬼窟的谜团，只要将身体进食的欲望与灵魂的欲望相区分，那么在这里我便是无敌的。磨刀鬼，我劝你跟我说话小声一些，否则我斩了你的磨刀石，整天哐当哐当的，你以为我不烦你吗？这家伙咋的突然就飘了？看其神色似乎隐隐有掌控全局的感觉，试探他一下。我去，这蜂蜜不是凡品，至少是百年灵药，对修为和魂魄都有很大的滋养作用。嗨，我还以为他掌握了什么对抗诅咒的办法呢，合着是在骗老子蜂蜜。天师的青铜钟，若是之前每次响的时候也是这么大声的话，或许我能找到方向出去。特么的，又是谁在敲我的钟？还让不让人过日子啦？出来！敢偷本地宝物，我要你死！快！哪里来的疯婆子？赶紧滚开，否则本天师凭着陨落也办了你！怎么会无法预期？可恶！这禁地怎的如此诡异？周围没有丝毫灵气，而我体内残留不多的灵气，必须用来催动法宝。哈哈，对对对，当年道爷我也是这么被困住的。又来了一个倒霉蛋。该死，这次丢人丢大了。你准备好接受我的怒火了吗？剑三，风起！莫非你是圣人境？我倒为何世间圣人不出？原来是圣人都太浪，把自己困在了禁地里。家人们，谁懂啊？老夫好歹到了圣人才浪，而你呢，练了一手剑技就开始浪了，还有脸说我小小练气期，笑死个人！哼，等本阴神修炼有成，让你笑个够！呸！好大的口气，才刚成鬼就自称阴神，也不怕闪了舌头。剑一，断念，果然不饿了。哇，既然如此，饿殍鬼窟岂不是任我探索？有种不好的预感，这玩意儿有点凶啊！单单外泄的气息就险些冻僵我的肉身，犯不着硬碰。小命要紧，溜了溜了。郎君啊，你为什么闭前言？你又为何手拿人之情？不好，他要同化我！小气穿过去了，莫非他没有实体？论实力，我打不过他，但是论速度，我定然能甩开对方。啊！我操！你怎么这么快？剑三，风起！是谁打扰本王沉睡？娘的！这里的鬼怪原来全都藏在地里蛰伏沉睡，怪不得身前一路走来没碰见半个影子。前辈，救我！我的妈！这啥情况啊？小叶，快回家！板凳鬼叔叔，你这是干啥了？小姑娘家的，好奇心不要那么重。臭小子，你给我等着！
不愧是圣人，没让我失望。这小子以后倒是勉强能追随我马踏仙境。想不到这恶殍鬼路深处竟然还有这种存在！小混蛋，你给我滚出来！前辈，我已经睡着了，有事明天再说吧。睡觉是吧？我让你睡！别打了！你究竟把他怎么了？怨气如此之重。你看看，你看看，什么叫我怎么他了？他给我抹了一身红，我挠挠他怎么了？你怎么挠的？他的阴气已经侵染了你的身躯，怕是这一辈子都缠上你喽。哼，好女怕缠郎，还没听过好男怕鬼缠的。666，真特么牛！那红衣连我都记得，这货竟然还一脸淡然。宝剑锋从魔力出，梅花香自苦寒来。原来如此，我一直在悟剑，却从未魔剑。你倒是有一把好剑。那是自然，这可是我修仙时亲自挑选的灵根。小一啊，拜我为师，我教你修行，以后这恶殍鬼窟你横着走。你看那魔刀的虽然厉害，但他可教不了你。你都被人堵在门口了，还横着走呢？你看不起我？就这本功法，换你几个红薯我还吃大亏了呢。嘿，真香！一个大男人欺负一个小丫头，人家红薯都塞嘴巴里半截了，硬是被抢出来。世道无常，人心不古，这小子心眼忒坏。前辈，有什么办法能让他退去？有，将你扔出去。总觉得这小子有逃脱这里的方法，只是他还不想走。喂，我送你一本鬼修功法，你放过我怎么样？好，好，好，女鬼，你成功的引起了我的注意。半日，再过半日，我就能打破这结界，杀进村去。你的龙气是我的了。这女鬼是有多喜欢我呀？是叶白的剑气来了。剑一断念。当年我以凡人之躯，一剑便能斩元婴，而今叶白以摘星修为斩出3剑，我都不知道你怎么活。那是洛无极的精血。原来如此，洛无极竟是混沌体质，难怪能学习万般术法，无物不通。前辈，给我一滴精血，带你离开这里。我已经被困太久，哪怕只有一丝可能，也必须抓住。这小子，他明明已经成为亡魂，体内却潜藏一丝生机，简直离谱。雷劫天法，这小子只是结丹，怎么会引来雷劫？劈呀！有本事就劈死我，反正我无所谓，大不了投胎重来。他在威胁天道，他怎么敢呢？
并且居然真的停下了。天道竟然诞生了意识！切，小逼胆子！我抢了小姨红薯，他还敢泼我，你也就只有这点能耐。这么骂老天爷不太好吧？有什么不好的？若非他不给我生个灵根，我至于这么折腾？我要求高吗？啊，我没要天灵根，没要地灵根，就要最垃圾的杂灵根，随便给我一根都行啊。可他呢，一丝丝都没给啊！村口老母猪都能蹭到点灵气长汤，我呢，我堂堂镇北王连个屁都没有。说的好像还挺有道理的。不过哪没有灵根怪天道的？你打算怎么带我离开这里？前辈出不去，无非是这恶标鬼木变化波测，找不到离开的路。可我不一样，我有一剑，名曰月瑶。此剑相隔千里，我也能感应到它的存在。这只是暂时被打散，过不了几天，它就能吸收周围鬼气，恢复原样。无妨，我的剑能快到他反应不过来，到时候你可要跟紧了，走丢了我概不负责。感受到了吗？你别催，剑太远，哪有那么容易？也是，是我太心急了。对了，你出去以后想做些什么？当然是正道大地，飞升仙界。你呢？当然是马踏仙界。哈哈哈！剑来！是师兄的召唤。啊！这是师兄养的麻雀，难道师兄并非是在唤我，而是要回青山吗？我操！人呢？靠！真的就这么快？那是一个巨大的胃袋，到底是多强大的生物，才能凭借胃袋污染出了一个禁地？你休想逃到死！小娘皮，你到底是看上了我什么？我改还不行吗？有办法了！天师钟，好久好久没见到光了。不对，我的天师钟呢？哈哈哈！道长，我们又见面了！大胆贼子，休走！来不及了！剑三，这，被我抓住了吧？水火，震死你个王八蛋！
累，太累了，太累了。看来这天师钟带不走了。天师钟，哈哈，失而复得，失而复得呀！哎呦，我的妈呀！有钟声送行，倒也不枉此行。啊，自由的味道，还有青草的芬芳，还有让人作呕的酸臭味。北原魔修，所以这里怎么会有魔修？哎，小友呀，从哪里来呀？要去往哪里呀？似人似鬼，仿佛游离于生死之间。不过看其气息，只有金丹修为，倒也不足为惧。神算子，你不记得我了吗？非仙非鬼，非魔非道，一身骨头都是剑气所化，道统也看不出来，我怎会知道道友是谁呢？老头，那一年我在你们圣山祖碑上撒尿，你不是说要将我挫骨扬灰吗？咋的？年纪大了记性不好？怎么会？不可能，不可能！数年前他就已经死了，被我教魔子李长生将其击杀在沧州边界，这事已经传遍大陆。当年因为这事，王道山穆青师与霍香还大闹了一番。霍香跟穆青师二人独闯沧州，两人斩杀无数化神元婴修士，一时间沧州城战火燎原，就连沧州州牧许世杰都被斩杀。前去救援的裴明更是被霍香从沧州追杀到了皇城，可最终双拳难敌四手，霍香被生擒关入天牢，穆青师重伤逃离，镇国元帅冷少兵压青山，一切的导索都是这小子。他怎么可能没死？他不死怎么对得起那战场中陨落的修士？不，你不可能还活着！圣子亲自检查过战场，你形神俱灭。对，我已形神俱灭。当年王会天一人溜着一群摘星化神杀，对上王会天，我必死无疑。镇北王，此一时彼一时，我们不一定是敌人。我觉得你当前应该先对付大秦，整顿朝中，积蓄力量，然后再图谋青山，最后剿灭妖族，然后再与我北原开战。对了，我已将大秦新皇送进恶殍鬼穴了，这正是你的机会。好家伙，魔教神算竟然在给自己出谋划策，这真是太阳打西边出来。你在惧怕我？开什么玩笑！老夫乃老牌摘星，岂会怕你？跑，那就死！鬼影闪！肮脏的家伙妄图用自爆逃脱！该死的小畜生！你不得好死！待我北原圣子出山，定然将你碾成齑粉！想跑？进去与大秦女帝作伴了？见我水裂！神算子用计将王锦轩送进了恶殍鬼窟，也不知道能不能出来。大秦没有皇可不行啊！这大秦怎么地也得有个人挑起大梁。哎呦喂，如此重任，本王这肩上的担子真是越来越重。
唉，这破造型都几集了，要是传出去，别人还以为我镇北王不爱洗澡呢。走你！出来了，哈哈哈，出来了！呜呼！哈哈，红柳那小丫头应该已经长大成人了吧？回家，回家！还有这个小子是个祸端，以后还是尽量离他远一些。还好我躲在边缘，等他走了才出来。这小子刚出来便在这里干了一架，还说什么要马踏仙界。哪家正经修士天天干仗的？毕竟命只有一条，争来争去干啥？嘿嘿，红友。要我说，这皇位就应该是先皇子的，他本来就是太子，不可能，绝对不能！女帝陛下已经废除了他的太子之位，现在应该恭敬升。这群混账，凭什么不听老夫的？现在皇城里老夫最能打，惹急了老夫，给他们头全卸了。谁最能打，就听谁的。老头，你这句话很在理，本帝爱听。前辈饶命啊！能无声无息地出现在老夫身后，说明也能无声无息地杀死老夫。你看看我是谁？你感受过饥饿吗？王会天，不可能！你怎么还活着？死了！哎呦！见我追猎！我最喜欢看猎物挣扎。逃吧！你不是这大秦王城最能打的，我倒要看看有谁能救你。谁救你，我就杀谁！哈哈哈哈哈哈！仙山树，救命啊！堂堂大秦宰相，竟然在皇城内被人打得神魂离体，何人竟如此猖狂？相爷勿慌，我来救你！摘星初起，下头热闹，完了！平时在皇城霸道惯了，就连李敬天都被追杀到此，我又有什么能力去抗衡？家主，记清楚我的脸吗？要报仇的话找我。大秦第3任镇北王，女帝王锦轩亲封太子，明日赶大秦新帝。若是还记不住的话，可以去青山打听打听，下一任剑锋封主，无名王会天。王涛兄，救我！快取出你的家族重宝，对方实力至少入道。相爷这是？少啰嗦，我身后有穷敌，快取血脉重宝。连相爷都打不过的穷敌，我祭出重宝又有何用？哎呦，相爷，我说的血脉重宝是我那未出阁的女儿啊。你若是老夫此次能逃出升天，定然让你汪家不得安宁。果然国色天香，生的女儿倒是长得不错。好恐怖！刚才我的灵魂仿佛被一阵阴气冻结。这一日，皇城内家家庇护，人人自危，就连巡城军也躲在了哨所里。禁军更是直接开启皇宫大阵，不敢过问。我刚听说你抓了我师叔，说吧，关在哪儿了？皇城那么多天牢，我懒得逐一查看，省得制造杀孽。华香跟我无亲无故，这个恩情我记住了。若他残了，
我养，若他死了，我埋。我要用血在这皇城为他铺条赤色大道。我说，某年某月某日，巡城司镇守李威趁活降不备，用狼牙棒敲他后背。某月某时，天策将军仲昆及其数名家臣用浓烟迷青尸眼睛。某日某夜，女帝王锦轩出手揪活香头发，用法杖捅穆青尸肚子。我已经把知道的都说了。镇北王大人，你看，所幸师父已经逃离，凡是伤了霍香师叔的，一个也逃不掉。哎，涉案人员竟如此之多，几乎包含了半座皇城。剑九，红柳。镇北王大开杀戒了，大家快逃呀！他就一个人，不要怂，一起杀过去！我向来仰慕青山木女侠，从未对她出过手。这里有当初我写给她的情书为证。可惜我师父看不上你。你看图中女子如何？图中女子甚是年老，哪比得上木仙子半分？还情书为证，这一听就是假的。这世上怎么可能有人仰慕我师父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少爷，您回来了，可要回王府看看。老奴老了，也不清楚还能守着王府几日。如今手脚不便，府内已有些杂草。少爷，前几日老奴私自挪用王府款项置办了一口棺材，还请少爷责罚。厢房坍塌已经修饰，后院墙壁开裂也已缝补，府门的牌匾也已上漆。少爷，你可有找到心仪的姑娘，为叶家延续香火？我为你存了些娶亲的彩礼，都藏在了大少爷屋子的密室里。若哪天不在了，你记得去取。一个年近古稀的老人守着一座人去楼空的府邸，他应该很孤独吧？南伯，要不我给你找个老伴儿怎么样？喂，南伯，你去哪儿？我和你说真的。少爷哟，老奴先回去收拾一下府邸，你办完事儿早些回来。嗨，这老头还害羞了。哼，师叔，我来寻你了。小友，你人也杀了，气也消了，退去如何？阁下，你在此钓鱼，第一竿便上鱼，你是否还会继续下饵？若现在离去，这大秦皇位给你3年，可否？你应该知道，大秦面积广阔，别说3年，即便是1日所收资源，也是天文数字。人有了实力便是这样，一语定世间格局，一静一动定万面生死。鱼上钩了，阁下还请起竿。若是钓上来的是鲫鱼，我便离开；若是钓上来的是鲈鱼，我便拧下你的头喂鲈鱼。再怎么说，我也是入道强者，还从未有人敢如此轻视于我。唉，罢了罢了，修仙不都是为了成仙长生吗？何必打打杀杀？小友，你该走了。抱歉，这条鱼太小了，不算数。无耻小人，当真以为我怕了你吗？小子，现在后悔了吧？
怎么突然这么饿？去他妈的鲫鱼鲈鱼，都给我死！云将护旗！剑三，风起。镇北王，我受命大秦朱棣在此镇守，你当真要与我不死不休？是长生林的人来了吗？那疯子到底有多强？如此诡异的剑气，当真有人能挡得住吗？剑仙超脱凡俗，剑魔狂傲嗜杀。镇北王用剑出神入化，可他不配剑仙之名，剑魔一词倒是贴切。剑魔，世间之道，我最恨魔之一字。这些人好大的胆子，竟敢称呼本神为魔，败坏本神的名声，当真该死！再乱嚼舌根者，还说不是剑魔，说他一句便要砍人。师叔，别来无恙。师叔，别来无恙。你是何人？师叔，没想到你也有一天会落到我手里。完了，是来寻仇的。师叔，师叔，本源枯竭，命不久矣。好一个长生林，好一个大秦朱棣，竟修饰本源봉养这不知死了多久的鬼东西。果然，这大秦存在的太久，终究腐朽，竟然出现了这种效仿北元魔修的事。神算子说的对，我若想灭北元，最先要做的便是整顿这大秦。诸位贤弟不会放过你的。你可以消散。表弟，哎呦，表弟，我来迎接你登基啦！这家伙表面解释元婴级，但在我阴气的刺探下，似乎潜藏着未知的力量。他隐藏了境界。二表哥，我观你有大帝之姿。哎，陛下哪里话？我不过是这大秦平平无奇的一个小皇子罢了。对了，陛下，先皇已入长生林。我三弟王远现身处镇国元帅雪妖军营，怕是会起兵侵王。好家伙，我还没登基呢，这正位皇子就迫不及待喊我陛下，怕不是这皇位有些烫手？哼，长生林，若是师叔救活，我便烧了这长生林，还有这皇城。快，傻站着干嘛？请太医啊！殿下，皇城里的太医昨日有些被镇北王迁怒杀了，还有一些今日一早卷铺盖逃命。秦然，看来是我这几日疏于管教了。
叫啥镇北王？叫陛下！抓回来，统统抓回来！所有人排队进殿诊断，若是救不活，统统杀头。秦然，将禁军派出去，通知那些还没死的，子时3刻上朝面见新帝。是。小雨，通知城防营，将人全给我撒出去，但凡周边有兵马变动，立即汇报。王总，派出高手盯紧长生林，若有先帝出城，立即摇响双生铃。对于大小事务，他仿佛都演练过千百遍一般。这家伙，莫不是他爹在位的时候就谋划着造反了？人才呀！一个个都是庸医，难道我大秦真无一人能治好师叔吗？过肩龙鬼头刀，小儿只提李飞尘。镇北王，霍仙师本源为封禁之力，或许服用6品天丹能有奇效。这天下5品炼师都极为稀少，去哪找6品丹药？凶名远扬的李鬼头，应该不是专程来为我排忧解难的吧？镇北王别误会，昨日您在解救霍仙师时，阴差阳错让我与小妹一同获救。我与小妹想跟在阁下身边长长见识，特别是我小妹，只求在您身边当个侍女。我靠，这真是亲哥吗？为了活命就这么把我卖了？是。镇北王，霍仙师醒了。醒了？那为何你愁容满面？霍仙师说您竟敢吓唬他，让您进去挨揍啊！这么记仇的吗？好歹是师叔呀，就不能大度些？小子，踩蚂蚁呢，还不赶紧滚进来！师叔，是我连累你了。谁教你吓唬长辈的？长大了管不了是吧？你师傅的好你是一点没学到，竟是学了一些臭毛病，混蛋至极！你看看你现在的打扮，哪还有一点正道修士的样子？当初我与你师傅说好的，谁被抓住只能算自己倒霉。我和他早就想给大秦松松骨头，所以慧天，此事与你无关。别看你师傅逃回去了，他没准比我还惨。师傅究竟怎么了？竟然能比霍香还惨？师傅莫非是被人侮辱了？他那暴脾气本来就嫁不出去，若真被侮辱了，还不得杀个1000万人泄愤？镇北王，群臣都已经不是请到乾坤殿上候着了。诸位，3件事：第一，寻找6品封天丹治我师叔霍香，若找不到成品，给我单方也行。第二，传令冷少撤军，停止封锁青山。第三，即日起各州备战，除本州防卫提升之外，抽调5万筑基进驻星月关，半年后北伐天狼山。我知诸位并非真心服我。你们不过是在等长生林显圣，亦或是雪妖军入京平叛，这些都无所谓。但在那之前，若有人对我安排之事渐带拖沓，杀无赦。论处理政事，还得是他，交给他统筹，倒也不怕他挖坑。反正狮子多了不怕痒。正是你来统筹，若有处理不了的事，李飞尘随你调动。是。对了，镜花水月呢？国师大人正在府内闭关，压制心魔。把他给我揪出来！我既然回来了，他不许偷懒。新帝刚登基，便说杀就杀，往后我们这些在朝堂当差的，怕是步步都要提心吊胆了。他给了下马威，或许我可以送颗甜枣。冷风。你确定这玩意儿真是皇城送来的？大帅，千真万确。镇北王血洗皇城，剑斩入道，已然称帝，大秦各州大半已归顺。哈哈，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
这皇城哪有入道强者呀？还想哄骗本少？据探子汇报，三皇子已经领100万血苗大军杀向皇城。难道他真的血洗了皇城？皇城一夜血流成河，半数世家与朝臣烟消云散。先皇令大帅撤军，召众州之兵备战北原。带兵在外打仗，打着打着家没了，一次王景轩，一次王会天，这皇帝是开始轮流做了是吧？哎，镇北王做皇帝，这天下要乱了。他们家族个个都是疯子，他们主张罪在当下，利在千秋。现在已然战至最后一个人，依然能掀起如此风浪。大帅，我们当如何？哈哈哈哈！大丈夫生居天地之间，当立不世之功。撤军，往星月关开拨。陛下，4大元帅天作动念，诡计不想动。冷少撤军往星月关去了，雪妖杀向了皇城。我们是否要让沿路州郡阻击雪妖大军？不用。所谓100万大军，尽是些低阶修士，即便组成阵法又如何？本地的剑锋可吹云散雾，必可削肉断骨。来就来吧，杀了雪妖，或许能震慑那些小小。有6品封天丹的消息吗？暂时还没。臣搜遍了大秦宝库，也仅仅找到了这么一张丹方。我已派人联系万道山，剑仙李逍遥与道一正在赶来。师傅竟然没来，他究竟在干嘛？不管自己老闺蜜了。等等，剑仙李逍遥，剑仙！你寻些酒馆、青楼，找那种说书的，将我的形象进行包装。总之，如此，这般。反正重点凸显我飘逸不拘、洒脱出尘就行了。这活真不好做。世人所称的剑仙都是飘逸洒脱之辈，那是天下人赐予的称号，哪有给自己宣传的？而今王会天剑魔的名声早已传出去了，想要洗白形象简直难如登天。陛下放心，此事包在我身上，臣告退，去吧。公子真的相信此人吗？相信吗？我只相信手里的剑。飞雪，你安排一下，给南伯送几个婢女，挑些机灵的。老头，我师父为何没来？哎呀，好剑啊！我问你话呢，你往哪儿摸？哦，你师父师姐之前便去深渊古道了，说是镇国元帅天作年轻时暗恋他，去找他帮忙救霍香，还没回来呢。天作年轻时暗恋师父，我咋就这么不相信呢？哟，这不是青山剑仙吗？舍得下山了？你们俩闹够了没有？没良心的东西！别以为老娘不知道，你若是想来，那狗屁冷少拦得住你？师妹，我也要考虑到青山的未来。闭嘴！没种就是没种，还敢找理由？你李逍遥是剑仙，是高人，你一世独立，你顾全大局。我呸！你就是个王八蛋！师傅嫁的那混蛋也是个王八蛋。自从师傅死后，他从未来过万道山。老娘被抓了，他也假装不知道。全万道山，不，全天下的男人都没一个好东西。青山剑仙被骂得不敢还嘴，这场景可不多见了。别打了！哎呦，别打脸啊！道一兄，今夜的月亮颇为撩人啊。的确撩人，就是脸有些红肿。录下来了吗？快给我看看，我刚才只拍到了侧面。别急，正面、侧面都录着呢，连他肩膀上那根簪子都拍得清清楚楚。你俩看够没有？赶紧给我滚！
逐渐若天真誓言，风吹雨书卷，岁月间，问今夕又何年？我记得师妹那时候也很调皮，会偷偷往我的辟谷丹里加蒜，也会偷偷往我的被子里放刺猬。我假装我不知道，酸甜苦辣的辟谷丹我都吃，刺猬、松鼠、穿山甲我也养过。那时候真的很开心，只是不知从什么时候开始。渐渐的长大，渐渐的生疏，是师父陨落后。剑，你不会回答，但你所指着的人会回答。我要去问问，为何欺负我师妹？我许你们关他磨磨性子，看怎能抽他本源。所以你们都该死，我也是，我也该死，那就一起死吧！湮灭！何人胆敢擅闯长生林？青山封天一脉李逍遥前来见问大秦诸位先帝，为何击我师妹？我去，这是地震了！逍遥师叔出门多久了？昨天出去的，得有数十个时辰了。我靠，他不会是去单挑长生林了吧？完了完了，那可是长生林啊！没人知道里面多少入道，又出了几尊圣人。李逍遥一身修为在摘星跟入道之间漂浮不定，后果可想而知。这是被画香那家伙骂昏头了呀！罢了罢了，反正迟早要跟这群老家伙打上一场。我了个娘！这是进化成什么怪物了？等等我呀！青山封天一妹竟然出了个剑道天才，有趣。他的修为有些古怪，初看是摘星，隐隐又有入道气息散出，似乎不是隐藏修为，而是同时拥有好几个修为。哼，既不是我皇室中人，朕杀便是。什么？我曾已入道，后觉那条道不对，便又封了重修。后来又入道，还是不对，便又封。那条条大道虽不对，却也吉祥。天地失色，不好！剑云，师父说过，人可以死，命可以丢，但师妹不能哭。我没做到，师妹骂的对，我是懦夫。狂妄小儿，受死！剑是。狂妄小儿，胆敢擅闯长生林作乱，简直找死！我只问尔等为何欺我师妹？哈哈哈哈哈哈！天地众生未能踏足入道之境者，尽数皆是蝼蚁。蝼蚁能为我等修仙之人所用，本就是他们求之不得的福分。好一个寻仙，好一个福分！当真是说话不要脸，修仙修疯魔了！区区残躯败寇，也敢亵渎仙道！
这是什么鬼东西？像是法相，亦或是深渊邪魔？不，这似乎是一个金丹。道友是从青山而来，吾自地狱而来。这小子竟然能与圣人势均力敌！情况怎么样了？有点子扎手。一尊圣人，9个入道，王道阳不在这儿，他们人还没到齐。那现在怎么办？无妨，直视他，莫要入却，我来演他。这种时候一旦让别人看出了虚实，那么今天便难以全身而退。李逍遥已是强弩之末，道一买一送一，真正能打的只有我。自家圣人是祭出了法宝，而对方仅是随手施法，竟是斗了个旗鼓相当。华月大圣，对方什么底细？实力很强，若是硬拼，我与他倒可全身而退，尔等怕是会殒命于此。那现在怎么办？无妨，莫要露怯，我来演他。哦，天哪，这就是……道友，阁下门徒擅闯长生林，杀我大秦入道5尊，此事总得有个交代吧？不愧是青山剑仙，不出手则已，一出手就斩了5尊入道，这家伙藏得好深。即便是今日他死在这里，也有了5尊入道兜底，不亏。杀就杀了，你当如何？道友，圣人不理世事，不问江湖，超然物外。你贸然入我大秦，可是越界了。越就越了，你又当如何？道友，我与你好生商量，却话语尖锐，这就有点不讲道理了。本帝一向如此，你能奈我何？特妈的，还能不能好好聊天了？我一路走来，经历9子夺嫡抢到皇位，又经100余年入道进入长生林。而后见到多位先皇寿元浩心，心生悲哀，拼命之下才踏入圣人。我可不想与这弑拼命啊！你说你让我莫要露怯，你来演他，合着你就是这么演的？这再演下去，怕是我和李逍遥的小命被丢在这儿了。懂啥？去把李逍遥带回来。不是吧？这活也太特么要命了吧！搞定！怀月大圣，就这样让他将人带走吗？就不能给我个台阶吗？这让我以后怎么服众？狂妄！真当我长生林无人了吗？
老头，走你！哎呀，方向错了。莫慌，再补一掌。快，太快了！人我救走了，你又能奈我何？不知为何，这2人被救走，反而我松了一口气。死几个入道对我来说无关紧要。不，即便天下人都死光了也无所谓，只要我不死就好。而且大秦不止我一尊圣人，凭什么让我顶在最前面？你既已把人救走，为何还不退去？这就完了？这跟我预想的不对，他不应该暴怒出手与我不死不休吗？怀岳大圣，莫非此人的修为比你还高？不，他只是结丹。不过有其他圣人来了。所有人进殿！2位，你们越界了。怀岳道友多心了，我家小辈在外惹事，外面就是过来看看而已。你们继续，我就看看，不动手。这是靠山到了呀，自己这边战力2胜半，对面一个圣人加一群蝼蚁，此事可为。鬼影，斩！我去，让你上你真上呀！不是，你抓我干嘛？抓他呀！那么大个敌人，你看不到？对方圣人，你唬呢？师祖这是在怕啥呀？哦，我明白了，师祖，我已探出对方虚实，不过是一个新晋圣人，能杀。你们2人为我略阵即可。有2圣在场，现在我信心十足，终于可以不用演了。早就看那个老头不顺眼了。这小子谁教出来的？青师那丫头。原来如此，这性子倒是有几分相似。师祖，快放开我！一会儿他跑了。气死我了！陆文修和龙岩州2尊圣人就算了，一个结丹修士也对我喊打喊杀。陆文修，你放开他！本圣倒是要看看他如何杀我，岂有此理！简直岂有此理！你要不要看看你在说什么？放开他，让你揍。我这个徒孙才结丹呢。怀岳，我们今日前来，仅为接回小辈，并无意与大秦诸地开战。这小畜生还真是想弄死本圣啊！哼，等我大秦诸圣回来，定让你们死无葬身之地。延州，既然来了，就替他死去的师父看看他吧。难道这个圣人就是霍香嘴里那个没良心的师丈？哼，又来个挨骂的。人家李逍遥好歹斩了几个入道，你个圣人就去凑凑热闹，来都来了，不杀一个圣人再走，你来干什么？你知不知道你闯了多大的祸事儿？别与我说话，我们不熟。呵呵，真是油盐不进。你看看谁来了？谁家走丢的大美人竟然跑进皇宫来了？美女，面试宫女，请出门右转。不对，师兄是认出我了吗？你把月瑶怎么了？二兄，你混蛋！叫我二师兄？难道身高不对？以前的月瑶是个小矮子。身材也不对，以前的月瑶平得很。没事，只要我上手摸一下就能确定了。月瑶可是全剑锋最厉的剑。嘿嘿嘿。
二师兄，流氓！啊，真的是月瑶，这家伙怎么变化那么大？居然元婴期了！还有小时候脸庞肉嘟嘟的，这肉都掉到胸口去了吗？师兄还是这么不靠谱，原本一肚子的话，现在什么都说不出来了。师兄，师傅，和师姐出门了，一直没回来，我一个人在山上提心吊胆的。掌门师伯也出门去找他了，也没有回来。双子落下，要送给你的花。你是谁？怎么会出现在我师兄院子里？好家伙，变脸这么快的吗？刚才还一副柔弱小女子的模样。快说，你到底是谁？误会了，我是公子侍女。侍女？长得这么勾人当侍女？哼，可笑！我师兄一向独来独往，可没有收侍女的习惯。这小妮子是不是对我有什么误会？我还寻思着再凑3个出门抬轿子呢。你眉若桃花，眼似星辰，顶着一张狐妹子脸接近我师兄，莫不是另有企图？冤枉啊！我是你师兄抢来的。胡说！我师兄光明磊落，心怀正义，见不得人间疾苦，岂会强抢良家妇女？我劝你离我师兄远点。我红柳姐姐可是化神修士，杀人不眨眼的。我是摘星。小子，你知道动了大秦皇朝对于长生林来说意味着什么吗？虽然他们平时不怎么在乎大秦，可大秦却是他们的根基，是他们培养入道的温床。师祖，我执掌大秦半年，灭了天狼山，我就回青山。当初下山之时，向北原递出的那一剑，快到了。踏平北原，这或许是唯一机会。不知道这小子为什么如此执着北原，那里究竟有什么？莫非当初你父亲征战北原是你出的主意？那时候的你只有8岁，应该不至于吧？呵呵，应该是我想多了。的确是我力劝父亲北伐。啥？那一战虽葬送了半个大秦，可却是胜，险胜。这小子没发烧吧？当初出动10尊入道，18尊摘星，化神金丹更是数不胜数，最后却只有这小子一个人回来了。从此大秦世俗入道不显，要找个高手还得去求长生林，这也能叫险胜？你是奔着和人家同归于尽去的，还是说只要你本人不死就是胜利？那一战确实是我要求父亲打的，那一战也确实胜利，而出兵的原因皆是因为气运之子在北方，气运之子修魔道，当初虽胜，但是胜不彻底，所以我还要再打一次。当初劝解父亲出兵，我便已大概猜出了结局，唯一没猜到的便是师父将我捡回了青山。师祖，你不用劝我，这一战我如何都要赢。即便我不是这大秦的朋友，即便一去不回。剑锋的风水是不是出问题了？咋一个个的都是降种呢？这小子执念太深，怕是再聊下去会忽悠我与他去打北渊。小子，我看你现已结丹，你师父不在，修行上有遇到什么困难吗？我操，这老头识货啊！师祖，虽说我天资极高，但现在修为的确遇到了瓶颈，就是不知如何才能孵化元婴。你这症状出现多久了？哦，不对，你这金丹凝聚多久了？哈哈，也就近期才结丹而已，倒也算不得天纵奇才。我有说你天纵奇才吗？师祖，你是不知道，在此丹凝聚之时，数百万里黑云凝聚，天降雷罚。呵呵，数百万里我在青山怎么没看到？你怕不是在梦里结的丹吧？知道刀圣吗？他就在旁边，可以为我作证。当时惊得下巴都掉地上了。你自己研究吧，老头子我烦你的很。喂，师祖，你光给我这玩意儿怎么行？你得再送我一个炼丹炉呀！走开，老头子没有炼丹炉。陛下，大秦从各地收录而来的资源都放在了这里，皇室保护位置及开启方法，理应是每代秦皇的机密才对，而王浩竟然全部一清二楚。二表哥不仅有大帝之资，想来也是个气运之子。这大门怎么生锈了？我倒要看看你能装到什么时候。唉，都是些入不了眼的货色。想来也是，要真有好东西，早被王道阳和王景轩霍霍完了。唉，都是些别人挑剩下的，我就随便拿些吧。陛下请便。放心，我就挑些我看得上的。
合着能让你看上的就没有门槛呗？这宝库都空成这样了，你还看不上眼？该死的万道山，该死的天剑门，竟然把我印玺都弄坏了！待我诸圣归来，定当扫灭尔等！啊！无耻小儿，趁老夫炼气之时偷袭，不讲武德！还我头盖骨！还我头盖骨！我操，这老六怎么还有接力的？这小子不耍泼认真起来，倒是颇有几分持重气质。咦，暴殄天物，暴殄天物呀！小子，三炉锅底常年被火煅烧，得用耐火材料。你这古碗，你这玩意儿哪里来的？这古碗里竟然有圣道气息，而且还残留着生机，这是从活着的圣人头上刨下来的。小子，你老实说，这东西究竟是从哪儿弄来的？走开，走开，一边玩泥巴去，别耽误本地干活。师祖，昨晚师兄去了长生林，我看他回来时手里就多了这个碗，上面还沾着些白色毛发呢。我操！长生林白色毛发，怀孕，是怀孕的老东西的头盖骨。炼气哪有次次成功的？要是这次失败了，下一个遭殃的会是谁？不行，得赶紧跑路！这小子可是有前科的，他当年为了炼气，连天风都挖塌了，连自家人都不放过呀！师祖，你要去哪里？回家回家，我想山里的孩子们了。小瑶，你要不要跟我一起回青山？我不回去，师兄在哪里我就在哪里。剑锋上空荡荡的，我才不要一个人待着。师兄，师祖好像有点怕你。小瑶呀，师祖也是圣人，世间巅峰，他能有什么怕的？你多心了。真的是我多心了吗？我去，把道一这老小子给忘了。贱人休走！小子，你知不知道你那一巴掌把老子甩了多远？我他妈被你从长生林直接扔到了黔州边界，老子飞了3天3夜才赶回来，你还在我身上裹了清风剑气，停不下来呀，根本停不下来！我整整飞了3天3夜，连口水都没喝上。道一师伯的牙呢？我飞过大漠，飞过雪山，飞过汪洋大海，连只鸟都看不见。我饿了只能吃树皮，渴了只能喝露水。我现在看到活物就想咬一口。完了完了！当初为了让这货逃走，确实在他身上绑了剑气，本来回到皇城就该散去的，结果给忘了。老头儿，你消消气，你且听我狡辩啊，不，听我解释。以血铺路，寒冻3尺镇尸骨。小子，你这下麻烦大了。飞雪所至之处，雪妖军1日内必到，100万兵甲可屠胜，寒冻3尺镇尸骨。你这皇帝梦怕是到头了，跟我回青山吧。麻烦吗？不过是耽误我些许炼丹的时间罢了。这家伙就爱吹牛，我倒要看看你拿什么抵挡100万雪妖军。或言白骨如白雪，雪亦有人遮白骨，只是苦了这寻常百姓。少爷，您回来了。那些侍女呢？老奴不喜闹腾，擅作主张，
将他们遣了。南伯，雪不用扫了，待太阳出来，它自会融化。少爷，何时会出太阳？你这几日仔细听，风声响起的时候，太阳就会出来。少爷又在骗人了。南伯，这些年辛苦你了。这都是老奴该做的。少爷，这次要上香吗？上次来此，前路断绝，炼气艰难。如今我已结丹，正好上炷香告知父亲。父亲，孩儿有出息了。我如今已是这大秦之皇。南伯，去把我父亲的牌位扶起来。镇北王府世代忠烈，以报效大秦为荣，信奉的是鞠躬尽瘁，死而后已。唉，少爷哟，你当皇帝就当皇帝，跑来祖宗面前炫耀，这不是故意气他们吗？父亲，我已下令，半年后北伐天狼山，你且在此坐看世间风雨，待儿灭了那魔教道统，取百万魔修之血，再来祭你。谢煞我也！我当皇帝你有意见，我北伐魔修你也有意见。不对，父亲最是支持我北伐灭魔，这绝非列祖列宗之意，定是这贼老天在作祟。南伯，这供台不平，换个青铜的，将所有牌位全部焊上去，给我焊死了！即便这皇城塌了，也不能让他们再捣半分。唉，诸位列祖列宗，少爷脾气就这样，你们不要怪他。镇北王府人丁尽散，就剩少爷一人撑着，他心里苦呀。列祖列宗就多担待担待吧。上次落下要送给你的花，生根让满园都。那是曾经镇北王府的军旗。父亲，吴江是什么意思？惠天，吴江寓意着镇北军所至，大秦吴江，所过之处皆是国土。而今的秦人只知四大镇国元帅镇守边疆，却没人记得这些疆域都是这面大旗用血打下来的。镇北军是镇北军的大旗。镇北军，我爹临死前还念叨着，当年就是镇北军救了我们全村。他们不是早就解散了吗？怎么会在这里？镇北第3军3营千夫长李靖，请镇杀敌。镇北第4军2营营长吴超之子吴起，请镇杀敌。第3军2营先锋兵江无威，请镇杀敌。第1军后勤营火头兵阿笑，请镇杀敌。请镇杀敌！请镇杀敌！镇杀敌！请镇杀敌！请镇杀敌！父亲，您看，他们都回来了。岁月匆匆流转多年，竟还能再次见到这面战旗。当年王叔高举此面战旗，浴血奋战，奋力将大秦疆域向北快拓3000里河山。不曾想昔日旧部再度集结，人数足足达到50余万。众多早已解甲归隐之人，如今也拖家带口奔赴此地前来相助。哎呦！这位皇子，你不会是在憋什么坏主意吧？
哎呦，这位师妹，我一没有军帅依附，二没有高深修为，我能打什么坏主意啊？我现在也算颇有江湖经验了，一看你就不是好人。你长得贼眉鼠眼的，一看就一肚子坏水。对对对，就你师兄是好人，一个血洗黄厨把圣人头盖骨刨来炼丹炉的好人。呸！最讨厌这种双标女了。试试这个，圣人头皮炼的辟谷丹。回话吧，无需帮忙，我现在可是结丹期，区区雪妖君不过是些许风霜而已。陛下，城外来了数支之力，打的是镇北军旧部旗号，当如何安排？让他们在城外等着吧，我这就过去。是。镇北军预备元帅军谋王会天，准备战，扫雪。武将，武将，杀杀杀！回来了，都回来了！镇北军真的回来了！就是这个声音，当年就是这个嘶吼声，我就知道他们没散，他们一直都在等他们的王回来。我感觉我的青春又回来了。奇了个怪，今儿个喝的酒水味道怎么总是不对呢？我操！入道剑仙泡酒，完犊子！我把李逍遥给忘记了。这一刻，我感觉我的青春又逝去了。世间万般气，杀意最难消。那夜我杀尽皇城半数人，如今洒在皇城里的鲜血化为血气侵染而出，凝聚了半城的血煞剑气。还未出剑，便已让人生寒。这面令旗正是我周岁抓周时组的，未曾想时隔多年，竟还能再度见到镇北军的吴江令旗。这些人当初在镇北军中不过是兵卒而已，甚至有些仅是镇北军当初留下的子嗣。有些花会凋谢，但是它的根会再次发芽，开出同样的花朵。吾等拜见军帅，愿与军帅共抗雪妖军，死战不退。曾经的军帅是大哥，是父亲，总算轮到我了。诸军，尔等急来，本帅今日就送你们一场大胜，为吴将军旗接风洗尘。上次在青山让他逃了一次，而今得本帅死，剑二血杀。北原还没打起来，皇城先打起来了。好，好呀！这个世界真是越来越精彩了。冷风，回信，让探子多准备些留影石，我要直击现场战斗画面。对了，率先歼灭敌军10万者，赏100万冲灵丹。龙儿，准备一份厚礼，2封贺信，一封祝镇北王登基称帝，一封祝三皇子王远即位大统。是，谁赢了就把信件给谁。写信恭贺新皇继位，顺便提一下本皇子上个月去马厩偷糙米吃的事。本皇子穷啊。舅父，你也太过谨慎了，如此之远就启动天变风雪阵，待大军抵达，怕是整个皇城都要被掩埋在这积雪之中了。眼下行军打仗
还是小心些为妙。舅父说的是。哎呀，舅父你看，天边还有晚霞相迎，哈哈哈，这是吉兆呀！一个蛋，那他妈是剑气，密密麻麻的剑气。这是哎呦妈呀！这是什么手段？躲过了。哦，居然躲过了我这一剑。那么，第二剑又该如何应对？我的腿！救驾！快来救驾呀！殿下，我来救驾了。听说你之前想娶我师姐，你打算出多少彩礼？500万灵石。师姐这么值钱的吗？3、5、1、15，3个共计1500万灵石，恐怖如斯。看来这事回去以后还得好好谋划一下。哼，至于你嘛，还是杀了放过我了，他竟然放过我了！正常，这都是正常的。他废了我修为，我现在就是一个凡人，饥饿是正常的。好，饿，还是好饿。一剑破万甲，荡尽漫天风雪。这一剑不会直接把雪妖劈死了吧？那倒不至于，不过劈死个三皇子倒是绰绰有余。哈哈，那倒也是。那小瘪三儿整日无所事事，无甚实力。此剑虽强，却颇为耗费心神。旧阵已破，新阵未成，此时正是冲阵天机。诸将听令，所有战舰呈一字排开冲阵，火力覆盖敌舰，释放了机傀儡侦察。所有士兵披甲，准备离舟清扫残敌。军帅，雪妖军出临皇城，风头正盛，更是以风雪开道，气势强劲。如此安排是否不妥？真正的两军对战都需布置军阵，以阵对阵，以剑对剑，最后才是以兵对兵，这实在是过于大胆了一些。一人领50万对阵100万，本帅还从来没打过这么富裕的仗，无需顾及，优势在我。冲阵！这家伙的样子像是雪妖军100万人不够杀，巴不得连我们也一起屠了似的。
三皇子人呢？云大帅，我看到殿下掉下去了。你看到他掉下去了？你他娘的就这样看着？不看着还能干啥？那剑砍过来的时候，他都想投降了。就连雪妖大帅，你不也在躲避吗？呸！还瞪老子！刚才也不见你去救人呀。这一届的大帅真难带。留下一营之人救援，其他人随本帅杀进皇城，接魔血屠圣阵。开炮！你不是个伙夫吗？军火也是火。军帅坑我，这哪里来的优势？我们虽然号称50万大军，可大家来自东西南北，完全是散兵游勇，并没有合击之法。其中甚至还有炼气期修士，一旦掉下非洲，只怕是尸骨无存。鬼区终究只是鬼区，太阳一晒就化。原本我还挺排斥做侍女的，不过这几天我发现，在这个男人身边，比追求缥缈仙路还要有趣。公子，您不出手吗？若是现在打个雪妖军都无甚用处，以后如何拉去北原战场？面对一域魔修，师兄，给我安排个任务呗，我也要上阵杀敌。哎呦，500万，这战场风沙大，你咋来了又？什么500万？哼！师兄，我也想去上阵杀敌，我都已经元婴期了。从磨刀男那里我学到一个道理：剑不光要养，还需要磨。月瑶虽是把绝世好剑，却还没开封，也还没经历过打磨，这样的剑锋锐有余，杀气不足。若是能磨上一磨，小瑶拿着，洗澡的时候就用它搓澡。师兄，你让我用石头搓澡？哎呦，倒是我忘记了，磨剑可是讲究手法的。就比如这磨刀石，你就得先用粗面磨，再用细面磨，力道也得讲究，轻了磨不快，重了又容易崩口。剑刃最锋利，却也是剑身上最薄最柔弱的地方，一定要从侧面轻视。总之，门道颇多。小瑶呀，你下次洗澡的时候叫我，我去给你搓。师兄，哼，我要告诉师傅，你又欺负我。我没有，你不要诽谤我。你就有，我没有。你就有，你就有。好大，这怕不是一脚就能碾碎一座城池。这就是师兄所要面对的对手吗？不愧是雪妖君，果然有些门道。你们两个莫要靠近战场。师兄果然是最强的，他一直都在藏书。从那年我刚上山的时候，从叔叔说他是个凡人的时候，我就知道这个男人不简单。哼，那又如何？我师兄才是最厉害的。
军阵可斩胜，这可不是说说的，他真的行吗？雪妖，你看看这是谁？王源，王源死了，他可是我妹妹在世上唯一的血脉啊！我立誓要将他扶上皇位的，怎么能就这么死了？该死的镇北王，我杀了你！这和预想的不对啊！他难道不应该觉得通过王远控制大剑无望，心生退意才对吗？看来是我误判了雪妖出兵的动机。他是真心的想要扶你上位，既然你不肯离去，那就湮灭吧。之前雪妖军被血红剑气斩了近10万，而今阵法有缺，很难抵挡王慧鼎出现。镇北王，我要你死！这样下去与我不利。当初在阿飘鬼窟浑浑噩噩，不知道吞噬了多少污秽人物，而今却是有了用处。这股饥饿感不好。全军听令，退兵！这样做，虽然摆脱掉了那些污秽之物的诅咒，但是却让无数阴魂更是庆祝。该死的镇北王，怎么会吐出如此多的阴魂？莫非他平时吃人不成？所有战线，一半人控制阵法，一半人清理幽魂。终于追上来了。这支新军虽然实力不强，不过却也是能压死雪妖军的最后一根稻草。所有战船听令，发射狩猎索！快，摆脱狩猎所束缚！所有在外猎杀妖魂的士兵，立刻回援！魔血屠生阵最怕的便是受到束缚，其身躯庞大，可以依靠冰雪不断堆积护甲，但却也并非没有罩门，而我便是那个罩门，是整个大阵的中枢。剑一断念。哥哥，山河。剑二，血杀。剑三，风起。
如山倒吗？中了断念一剑，还能清醒的人并不多。那一年，我算出北原有气运之子诞生，整日夜不能寐，于是悟出了第一剑，名曰断念。此剑用于心念，可助面，但我并无灵根。家里人人皆可修炼，蚊虫无法近身，唯独能吸我的血。于是悟出了第二剑血杀。他们吸我的血，我便控血要他们的命。大哥父亲常年在外征战，说风起之时归来，便有了第三剑。你这个人可真是复杂呀，身体斑驳如碎末拼接，心思意识混乱如杂念堆砌。不过我已经知道了战胜你的方法。我之每一剑，剑剑皆宿命。你输给我，也是宿命。宿命吗？你接到他了吗？我出生在寒雪山脉，父母在6岁时便冻死在了冰天雪地里。那时哪里想过当什么镇国神帅，每天只想活着，即便是吃树皮、煮杂草也要活着。后来我听说隔壁村里有人用肉食换面膜。切，谁会这么傻，用肉换面？虽然我不信，不过还是去。那是我做过最亏的一笔生意。我用2斤馍馍换回来了一个女婴。怪不得你爹妈用你换面吃，一天到晚哭哭哭，你真是活该。我记得小时候，我很讨厌爱哭鼻子的人，除非这个人是我妹妹。我想着将她养大了，有个洗碗的也不错。男人嘛，总不能被这些家务活牵绊住手脚。我迫不及待地教她洗碗扫地。可妹妹笨得很，都3岁了还学不会。我再次觉得自己上当了。我10岁时，千盼万盼的妹妹总算是会走路了，也曾无数次考虑去隔壁村退货。可是3年来，小女娃吃了我那么多米面，现在退只会更亏。那年我才15岁就白了发，不过这样也挺好，趴在雪地里，就连兔子也发现不了。便是从那时起，村里的人都叫我雪妖。后来妹妹也长大了些，不仅学会了生火做饭，还能上山捡柴。看到了吗？2斤馍馍换的，现在给我100斤也不换。可在这人吃人的世界里，哪是说不换就不换的？第2年，妹妹的亲生父亲便找上了门来，他蛮不讲理，说后悔了，要将妹妹接回去。哥哥，再后来，妹妹被卖到了黄城。哥哥，等我会走路了，你会不会怕我走丢了？放心，无论你走到什么地方，我都会把你接回来的。我依稀记得自己的无能。那日，我就着漫天风雪杀了一个村的人。
也是从此，我真正的化成了漂泊在雪原上的妖。这世间竟然有断念剑也无法斩断的执念吗？也不知父兄是否也有执念未曾消散，也不知他们尸骨是否已寒。战场大概便是每一位统军之将最好的归宿吧。青山处处埋雄骨，滚滚莫可无人收。来人，厚葬镇国神帅雪妖。